聚散不尽人意，爱过或错过都无力抗拒，你牵起我的手与我相依，抚平我追追不安的思绪。陆雪，陆雪，你感觉怎么样啊？你是你失忆了吗？你不记得我了？天哪，医生！我是说，你是不是哭了？你的伤，那你就不要动。我刚才说的都是真的，你知道吧？那算是你先告白的呀。我先告白的，我早就想告诉你我喜欢你，从16岁到现在都喜欢你。我也是。与你眼神交汇，心跳加快，没有灿烂玫瑰香味扬来，打开星光电台，把我对你的爱，我抱到那遥远的银河之外，其语言说的爱。本来还很担心你来着。失望吧？是挺失望的。凌晨，你出来一下，我有事跟你说。就在这儿说。你先休息，我马上回来。凌晨，我喜欢你。又开玩笑？不是，这次不是开玩笑了。我从高中那会儿就喜欢你。上次在牙科诊所说的那个人也是你，一直都是你。以前我总害怕一旦告白失败，我们就连朋友都没得做了。郑子牙，抱歉，我喜欢的人是陆巡。我知道，但是我还是要说，因为我发现我根本不甘心只做你的朋友，所以从现在开始我们就不是朋友了，我只是一个喜欢你的人而已。我就要出国参加集训了，你不用联络我，我会过得很好的，希望你也是。再见，凌晨。这么热络干什么？关你什么事儿？陆太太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。谁是陆太太了？你之前在大家面前答应过的事儿，忘了。我们明天就结婚。干什么呀？林生，我给你发了份文件，你好好听一下。还不舍得？不是，那我们继续刚才被打断的事。我不知道6年前你给我的纸条上写的是什么，郑子言为什么也会收到同样的东西？你说让我还是讨厌你？我伤口有点疼，我先去休息一下。别害怕，我喜欢的你并不喜欢。
身上还有伤，干嘛非得洗澡啊？一定要注意伤口啊！怎么了？摔倒了？你怎么？不好意思，我走。干嘛？陆太太是不是忘了今天还有什么事没做？曾在夜里漫无目的，全世界仿佛都与我为敌，你牵起我的手。哥，怎么了？你是不是又受伤了？哥，你开门啊！发生什么事了？哥，你说缘分聚散不尽人意，爱过或错过都无力抗拒，你牵起我的手与我相依，抚平我追追不安的思绪，其实你的依恋拥入怀里，陪伴你那一米。如雪，你这可不算是正人君子吧？云晨，我惦记你很久了，能不能白天再做正人君子？知道我为什么喜欢待天台吗？因为你总在操场。欢迎各位亲朋好友来到陆巡和林晨的婚礼现场，接下来我们有请新娘林晨入场。你不会是想悔婚吧？你敢？你说你高中的时候你给我写了一封情书，我突然很想知道上面写了什么。小时候的事儿忘了。那我要考虑考虑了。哎，想知道也不是不行，但前提是你得告诉我你给我的情书上写了什么？这不会是我当年给你的？念吧。这么多年了，陆总还留着呢。那快念给我们听听吧。对，念一下，念一下，念一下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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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陆巡同学。你好呀，我是高三八班的凌晨，我追你很久了，可以和我做朋友吗？我学习也很好的，我们可以共同进步。行了，该你了。我就问你，周六要不要一起看电影？嗯，就这？嗯。啊，就这么一句话，也没说喜不喜欢啊。嗯。凌晨，
我们实在耽误了太久了，我应该早一点对你表白，让你知道。